剪刀石头布。三宝啊！你也去，过去一柱擎天。如果李新蕊被拔走，你就换个目标嘛。换你了，我小白痴。你到底开始急起直追了没啊？我一定能尽全力跟你考上同一所大学。同学，同学。我比较想跟新蕊当同学。如果时间可以停留在这，那多好。你跟他说明天吃排骨饭。哇！两个人在不同的城市，还要做一样的事。我靠，好肉麻啊！像你们这种远距离恋爱，根本撑不过半年。撑屁啦！我哪里有撑？为何不放弃时过往云烟？我觉得变了。你觉得我们会一辈子停在原地吗？又不是全世界只剩林心蕊，看开一点，叫你别。人长大了就会改变，而你好像忘了长大了。这里等你回来。